回禀家主，那晚的男人找到了。孩子他爹，这下看你怎么逃出我的手掌心。我姜子，坐拥金山银山，年纪轻轻就是京城百年世家家主，华丽丽的成为世人眼中的千亿霸总。只因在我及笄时，爹娘就将万贯家财甩给我继承，他们则游山玩水去了。满城多少男人想抱紧我的大腿，可我却一心向佛。在我看来，男人只会影响我搞事业的速度。然而就在某天，我去给佛祖重塑金身时，竟被人逮住机会下了春风药，从此破戒。放肆！是你，姜慈！好完美的身材，就你了，小郎君。情况危急，我姜慈向佛祖发誓，定会对你的清白负责。可醒来后，那男人却不翼而飞。哼，欲擒故纵，让我好生寻了整整2个月，甚至肚里还揣了崽。只是家主，这信物指向北渊王府，有2个人选，一个是备受重用的嫡子，名玉琛，性格孤冷，却音讯全无，生死未卜；一个是处境卑微的庶子，名景初，朝气蓬勃，已经登门拜访。娘子啊，求父此后，难道你忘记了我们那晚的事？世人皆知我这位一心向佛的千亿霸总忽然红鸾心动，与北渊王庶子闪婚了，却不曾想成亲那一天，恰逢他那位失踪2月，最终确认在悬崖遇害，尸骨无存的嫡兄出殡。就让这残魂一缕重塑一片天地，千劫万难淬炼如生一句无眠就这么凉了。传闻这位北渊王嫡长子名玉琛，战功赫赫，智多禁药，最重要的是生得风华绝代，真可惜啊！本来还想请他喝喜酒了。此后北渊王痛失爱子，则归隐庙宇，明景初这个庶子就捡了漏，一跃成为北渊王府新的小王爷，风头无碍。而他仍始终对我百依百顺，千娇万宠，孕期全程陪护，就连我馋嘴想吃1包酸梅都要亲自跑遍全城。即使我们并非是水到渠成的两情相悦，却做到了大多数世间夫妻的相敬如宾。也许这是一段上天赐予我的姻缘。我慢慢卸下防备，真心换真心。干！可谁又知道，男人3分戏，演到你服气。小王爷，偏院那边传来消息，周姑娘眼下要生了。那就按计划进行，同日出生，哪怕让姜慈早产，也在所不惜。地球毁灭了以后，哎呦，使劲儿啊！就差一点儿，孩子就快出来了。我去哪儿了？这产房血气冲天，小王爷怕折煞了你，一直守在门外，寸步不离，一颗心都系在你身上了。硕兰，本王来了，别怕，我们的孩子一定能平安生下。有夫君陪着我跟宝宝，我就安心了。你看看我们的儿子多健康啊，鼻子像你，眼睛像我。唉，只可惜大周律法有言，作为女将，若是有了孩子就要卸甲，待在后宅相夫教子3年。如今只好让儿子认一个浑身铜锈的商女为母了。硕兰，你放心，美慈只是孩子名义上的生母罢了，你才是孩子心中永远的娘亲。那他的早产儿，夫君打算如何处置？既然已经决定将2个宝宝调包，那个野种就没有存在的必要了。天上掉下个奶娃娃。疼！别咬了！叶婆婆，你快看，我捡到一个奶娃娃，它还一直咬我这儿。哎呦，大傻子捡了个小傻子，这祖宗也是饿了，将你当成了娘亲，才想要喝奶水呢。只是这孩子先天体虚，元气不足，怕是早产儿，若想活下来，就需以无数名贵药材吊命。药婆婆，
阿蛮将身上10个铜板都给你，你救他好不好？哎呀，我前世是欠了你们2个祖宗，今生上门讨债来的。就像你这失忆的大傻子，已是亏本买卖，如今还要摊上这么个短命娃娃，哎，都是赔钱货。罢了罢了，仔细瞧着，这便宜儿子还有几分像你呢。阿蛮，你就要当奶爸了，给他取个名吧。火火就叫火火，他身上有个火焰胎记。康康，娘亲拼尽全力才生下的乖宝，一定要好好长大啊！只是为何鼻子眼睛一点都不像我呢？夫人，生孩子这种事儿，女孩子家的重在参与嘛。我的手脚怎么动不了了？不好！康康！世间三尘我恨，心生为何都能面淡薄。3年前，我怀着身孕意外坠入恒河，迫使早产，命悬一线。好在暴雨初歇时，终是平安诞下一子。本是因为胎儿先天不足而祈求他平安健康，所以取名为康，却没想到他真像昨夜出生的娃娃那样身强体壮。而我产后则体弱多病，发觉自己染上寒疾那一刻，是当我想抱康康却抱不起来那一刻，他摔在地上，痛在我心，我却浑身手脚冰凉，动弹不得。夫君见我力不从心，无力娇养，这才满眼失望地带走儿子。阿慈，不日之后本王便要出征了，为了不耽误你养病，本王索性将康康养在军营里。他是男子汉，在军营里长大，也好磨砺磨砺他，让他日后继承本王的一切。3年后，即使我从不间歇地服用夫君专程寄来的汤药，我的病情却每况愈下。而民警处，唯有逢年过节才会带着儿子回家探望我，可这一回，我就怕自己熬不过这个严冬了。只因我只剩下3个月的寿命，我要去见他们最后一面，与他们度过最后一颗心。康康与夫君一定也很想。出什么事了？哎呀，不好了，小王妃，雨势太急，马车深陷泥泞，难以动弹啊！身上的体温渐渐失和，寒气似要发作。正当我一筹莫展时，大雨滂沱下，却遇到一个俊美的大傻子。大傻子还带着个小娃娃，那2双眼亮晶晶地盯着我，让我忽然感到久违的熟悉。漂亮姐姐放心，别看我衣服傻，但他骨骼惊奇，力大无穷，是这附近鼎鼎有名的猎户。他随手推2下马车就能帮你们脱困。嘿，那烤红薯吃不吃？还热乎着。好香啊，好想摸啊！不对，这吃人手短，怎么眼睛还往孩子他爹不该看的地方瞟呢？连吃带拿，罪过罪过呀！说起来，这傻子竟与我夫君有7分相像。想当年我与夫君春风一度时，也是8块腹肌手啃倍儿，可后来也不知怎的，竟缩水成1块了。好了，马车可以动了。火火，我们回家吧。公子留步，这是我江家特制金元宝，若有什么心愿，凭此元宝登门，江家必定全力助之。什么心愿都可以吗？当然，江家乃是天子脚下第一皇上，哪有金山银山办不成的事？我想要一个香香软软的小娘子，像你这样的就很好。唉，早个几年兴许还有可能，可惜我以为人妇孩子都能跑。小王妃该启程去军营了，否则日落西山也赶不到。姨父，你又头痛了吗？我也不知道，看着他走了，脑袋痛痛的，心里酸酸的，好像忘了什么，好奇怪。他那样出身显赫的大人物，能与我们这些平民有什么交集？可是为什么我也觉得他身上的香气那样亲切温暖？
我家姜慈虽是执掌亿万家财的京都第一世家家主，却身患寒疾，命不久矣。为了不在人生仅剩的时光留下遗憾，我专程去军营探望自己的夫君与儿子，希冀共度最后一个新年。夫君，康康，我来找你们了，是不是被惊喜到了？可我风尘仆仆，却没有得到亲人的热烈欢迎，唯有无言，像在责怪我撞破了他们的其乐融融。你就是姜慈，自我介绍，周若兰，我是你夫君的好哥们儿，也是你儿子的好干娘。这传说中的小王妃，瞧着脸色苍白啊！就算她家财万贯，可全京城谁愿意娶一个病秧子当媳妇儿？昔年小王爷还未受北渊王重用，在娶妻上自然没得选。倘若如今能再选一次的话，像周副将这样的女中豪杰，才配当我们的嫂子啊！哥们儿，干娘，别是汉子茶吧？我就剩这么几个月活命了，难道还要手撕汉子茶？乖仔仔，想不想娘亲啊？来，吃虾仁，我亲自做的。啊！呸！我才不吃。小王妃怕是不知，我与这孩子一见如故。瞧，他跟我一样，都对虾仁过敏。啊，虾仁过敏？可我与夫君都没事。小王妃，你中年卧病在床，而康康自小待在军营，由我这干娘教养。你不知道他对虾仁过敏，母子离心也正常。就是吧，我真怕你这样的弱女子，见了刀光剑影就会被吓晕呢，还不如打哪儿来打哪儿去。我常年经商，见惯人心险恶，自然也听得出这汉子茶在阴阳我。虽不知他对我的敌意出自哪里，但退一步海阔天空，忍一时风平浪静。不对啊，我都快死了，与其内耗自己，不如发疯。来人，将小少爷送回房歇息。你什么身份，竟教本王妃做事？你居然敢扇我！抱歉，没控制好力道，实在是……这下对称了。明景初，你看他都敢当着你的面前……闭嘴！丢人现眼的东西，还不快滚！阿慈，手疼不疼？若兰心直口快，就算你与康康如今生疏了些，但孩子的娘终究是你，别为此生闷气。还好夫君你站在我这边，可我这次来却觉得康康离我越来越远了。放心，你自己的亲生骨肉，胳膊怎么会往外拐？会慢慢好起来的。傻瓜义父，你平日里不干3碗饭，都对不起你这8块腹肌。最近怎么茶饭不思，干饭都不香了？娘子，阿满没有娘子了。头疼，头好疼！火火，你这傻爹啊，是害了相思病，这病唯有意中人可治哟。自打见了那位漂亮姐姐后，我爹就魂不守舍。算了，为了我爹的终身幸福，我就主动出击吧。眼见自己只剩下3个月的寿命，我不断尝试改善与儿子的冰点关系，可他却视若无睹，避我如蛇蝎，一次又一次地寒了我的心。正当我不知所措时，却意外发现儿子竟养歪了，成了反骨仔。少主，饶了我们吧，不要拿我们的项上人头开玩笑啊！哼，我爹是小王爷，我干娘是副将，天大地大我最大，你们不听话，我就射瞎你们的眼！宁康康，小小年纪怎能罔顾他人性命？哎呦，知错没有？坏女人！爹爹，来爷，快来救我！阿慈，康康才3岁，童言无忌，你为何要小题大做？哎呀，小王妃，孩子不懂事，你做大人的还不懂事吗？你不心疼康康，我还心疼呢。哼，我才不要你当我娘亲，病死了我就换个漂亮后娘了。逆子！从未想过，在我生命的尽头，我的夫君与儿子竟与别的女人沆瀣一气，仿佛他们才是真正的一家3口，而我只是一个格格不入的局外人。这受气包，谁爱当谁当，反正我是不当了。阿慈，你醒了，大夫说你这是急火攻心，要好生休养，莫要与小孩子一般见识。哼，对不起嘛，娘亲，
不就说了句你病死了我就换个娘亲，你不会这么小气吧？尹刚刚，你竟能对生身母亲说出那样恶毒的诅咒，那我也不待在此处碍你们眼了。我大老远过来不是来做受气包的，此地不留人，自有留人处。哎呀，你看你走什么走，又钻牛角尖，跟孩子赌气什么呀？夫妻吵架尚且床头吵架床尾和，母子吵架那更是坐下吃顿饭就消气了。本王这就带康康去膳房，给你炖点药膳，还负荆请罪，乖乖等我们哦。周若兰，你来做事，我不欢迎你。姜慈，你千不该万不该，就是病入膏肓了还来跟我抢人。讨厌，你竟敢对我下迷言！本想让你多活几个月，哼，真不好意思啊，这个小王妃的位置该还给我了。今天我就让你知道，在你夫君你儿子心中，你与我孰轻孰重。啊！救命啊！走水了！小王妃要自焚！娘亲！姜慈，真不好意思啊，这小王妃的位置该还给我了。今天我就让你知道，在你夫君你儿子心中，你与我孰轻孰重。娘亲，是在喊我在这里。万万没想到，短短1天，我仅剩的人生里竟遭遇了2次重大背叛。第1次是被我成亲4载的结发夫君弃之不顾。姜慈，念在当了这么多年的假夫妻，本王就让你做个明白鬼。那晚的男人不是我，而是我死去的大哥。到了阴曹地府，记得带我向他问好。第2次是被自己10月怀胎的亲生骨肉置之不理。哼，想不到吧？我才不是你的亲儿子，你凉了，我就可以继承意外遗产了。在这场火海2选1里，我的夫君与儿子竟选择了别的女人。我姜慈有钱有颜有身材，却落得众叛亲离的下场。夫君与儿子都不是亲的，哪家正牌娘子能当得有我妻财？若有来生，不，什么来生？此仇当世不报，我在九泉之下焉能往生轮回？求人不如求己，无论付出何种代价，我一定要活下去。既然你们不要我，那么连夫带花，我一个不留，统统不要。我盘古神宗马蹄声满天四海人我有若有来生，不，什么来生？此仇当世不报，我在九泉之下焉能往生轮回？求人不如求己，无论付出何种代价，我一定要活下去。既然你们不要我，那么连夫带花，我一个不留，统统不要了。爬也要爬出去。是你，大傻子！小娘子，还真是瞎猫碰着死耗子，路边捡着个神仙姐姐。傻瓜阿爹，你这是心想事成啊！小王爷，我家主子还在里面，求求你，快派人手营救啊！好端端的怎会无故走水？无非是姜慈缠绵病榻，不想苟活于世，才自焚于此。如今已无力回天，尸骨成灰，万般皆是他的命。本王为人夫，只能料理他的后事，为他举办葬，令其魂灵安息。只可怜康康年幼丧，无妨，你失去的只是一个微不足道的人，得到的却是干娘永恒的爱与姜家亿万遗产呐！好耶！以后我明康康就是全天下最靓的仔。我家姜慈自火海2选1被成亲4载的夫君与怀胎10月的儿子弃之不顾后，想着求人不如求己，硬生生爬出狗洞。然而转眼就被一个带着3岁半儿子的俊美傻子捡回了家。我还活着，太好了！漂亮姐姐醒了，傻爹将家里下蛋的老母鸡都给宰了，就等着炖汤给你补身子。啊，你还好吗？你就是小王妃姜慈，如今满城可是将你的死讯闹得沸沸扬扬啊！
从昨日起，这所谓的小王妃我就不稀罕当了。若我真的死了，怕是尸骨未寒，头七未过，虎视眈眈之人就已想着取而代之。我自不会让他们得偿所愿，哪怕自己罹患寒疾，也是将死之人，也要与他们玉石俱焚，不死不休。哦，这么听来，我药婆婆倒是欣赏身上有故事的女子，还没有我药婆婆从燕王手上抢不回来的人。你所得并非绝症，而是长久以往的服用此药，才导致气血亏空，变成木僵，四肢动弹不得。什么？这不是我每日要喝的续命药吗？你所得并非绝症，而是长久以往的服用此药，才导致气血亏空，变成木僵，四肢动弹不得。这天山寒莲是夫君托神医800里加急寄来的药，乖宝喝了这药，就能长长久久的陪着夫君。娘亲可要好好看着康康以后娶媳妇生娃娃，你就能享受天伦之乐了。原以为的续命良药，竟是索命的砒霜。他们早就想将我置之死地。姜子念在当了这么多年的假夫妻，本王就让你做个明白鬼。那晚的男人不是我，而是我死去的大哥。哼，想不到吧？我才不是你的亲儿子，你凉了，我就可以继承1万遗产喽。夫君与儿子皆是错人，可这究竟错在何处？这群白眼狼当年定是隐瞒了许多真相，我必须一查到底。哼，既然他们这般想继承我的亿万家产，那么我索性在葬礼上起死回生，在满京权贵面前狠狠秀富。傻瓜阿爹，漂亮姐姐的眼神好凶狠啊，杀气满满，像是要把谁剁了。这肯定不是剁我很乖的。自从全京城的人以为我葬身火海后，民警处就宣称要开足10天10夜的法事，福官巡城，僧人诵经，为我举办一场盛世葬礼，好让我下辈子一世顺遂，那样催人泪下，感天动地。我呸！他别在我坟前哭，脏了我的轮回路就好。而我则趁这段时间抓紧按药婆婆的吩咐治疗寒疾，只想着在葬礼上风光出现，打烂前夫哥的脸。只是这个大傻子看我的眼神怎么越来越不对劲了？哇哦！那么多胭脂、罗裙、金钗，还有2只大雁，都是送我的。阿慈不喜欢，我就换。这哪是礼物，分明是聘礼啊！这傻子老婆本都要在我身上了，可我怎能回应这份感情？这太贵重了，我不能收下。不要有压力，对阿慈好是我的事。药婆婆说要对一个女子死心塌地的好，她才会当我媳妇儿。就算你不喜欢我也努力过了，我会尊重阿慈的意愿。漂亮姐姐，你就收下吧，不然我姨父晚上可要一夜无眠，数老母鸡的毛去了。我虽非他亲生骨肉，却了解他这倔脾气，他做事只求问心无愧。当年请我这奶娃娃回家也是这样。这傻子虽是痴儿，却有着赤子之心，身材又好，容貌也俊，也是世间1等1的好男儿。只可惜我早已许诺对别的男人负责，若非阴差阳错。总之，我姜慈向来言出必行。他虽英年早逝，但等到尘埃落定后，就算是冥婚，我都会捧着牌位成亲。几日光景过去，已是除夕夜。虽春寒料峭，我却因此间满堂欢声笑语而心头一暖。为感谢收留，我做了一桌好菜：糖醋里脊、水晶瑶蹄、碧螺虾仁儿，只叫人吃得两眼发光。香，太香了，香的老婆子想连筷子都吃掉。没想到姜家主还有这本事。我之前过的是什么苦日子呀？傻爹可煮不出来。我笑而不语，尤其那时虽抱恙在身，却为了接近孩子而学了一手的好厨艺。不要，又不是什么有名气的大厨做的，才不配进本少爷的嘴里。只可惜那小崽子养不熟，偏生是只白眼狼，嫌我登不上台面，哪有今日其乐融融的情景？火火，多吃鱼，长身体。漂亮姐姐，我对鱼过敏，吃不得。
你也对鱼过敏？我不仅对鱼过敏，我还吃不得螃蟹、大鹅，而且据药婆婆说，我是早产儿，所以天生体寒，是个小短命鬼。不过我习惯了。没想到火火的症状与我如出一辙，都是小苦瓜，真是有缘分。也不知我的亲生骨肉，如今在天涯何方，被歹徒调包后，可还活在这世上。如果火火是我儿子，该多好！对了，我生来还带了个火焰胎记。等等，你的胎记好眼熟。等等，你的胎记好眼熟。这是我亲生骨肉的胎记。当年对这胎记蓦然一瞥，只以为是差点一脚踏入鬼门关而看花了眼。可如今事实再次摆在眼前，却不得不信。毕竟这世上哪还有这么巧的事？火火，我们滴血认个亲。我火火，你是我的儿子，是我江子千辛万苦生下的儿子，我终于找到你了。娘，你真是我娘。原来火火不是没娘生没娘养的娃。不会了，娘亲再也不会让任何人伤害你。终于与火火母子相认，我们紧紧相拥，仿佛要将这些年错过的时光都补回来。可火火那滚烫的泪水滴在我心里，却让我对民警处一家愈发恨之入骨。是他们害我与骨肉分离多年，是白眼仔如亲子，更害我含己缠身，真心错付东流。我必要他们血债血偿。至于这傻子，真是好男人，抚养我儿多年，等恩怨了结，我就给他找个好媳妇儿。这是最后一包药了，今夜之后，你的寒疾就能痊愈。但这药性猛烈，乃是以毒攻毒，可能什么痛什么苦我都不怕。哎，我还没说完呢，可能会有春风药的效果啊！这就是以毒攻毒吗？浑身燥热，可这热的实在有些不对劲，想起了当年那一晚的春风伞。这身材似曾相识，摸一把腹肌定是手感极好。好热，快要坚持不住了。阿慈，你的脸好红啊，没事吧？糟了，是腰酸的厉害，缩缓。哎呀，姜子啊姜子，真是罪过！就完恩人都睡，真是不知羞。就是这腹肌的手感，总有种熟悉的感觉。哎，好在身上的寒气都散光了，我的寒气终于痊愈了。阿慈肯定嫌弃我是个傻子，不想负责。多好多好多啊！我是谁？想起来了，我不是傻子阿满，我是明玉琛。全京城以为我葬身火海的第10日，民警处为我举行葬礼。我生平乐善好施，人脉宽广，因而也有无数亲朋好友为我神伤，就连我远在异域的爹娘都千里迢迢来吊唁。而民警处则当着我的牌位流下鳄鱼眼泪。岳父岳母爱妻不堪病痛折磨，早早撒手人寰，却是为孩子留下万贯家财。这封遗书就是铁证，康康已是本王与慈儿的独苗，还望岳父岳母成全，交出江家家业继承权。慈儿向来报喜不报忧，性子坚韧，怎会做自焚之事？也不知是不是你这厮做了手脚。老娘那么大一个闺女，明明嫁给你之前还如花似玉，嫁给你之后霎时风中残烛，真是可欺的紧。什么老十子小王爷，欺负了我闺女，统统给老娘陪葬去！岳父岳母这话是在问责本王。阿慈染上寒疾，本王多少名贵药材给他用了个遍。他这一生短命是注定的，
谁都没资格说本王并非尽心尽力。装货！你若对慈儿情比金坚，那为何他尸骨未寒就要让他的孩子认别的女人为娘？我可听说了，你前脚准备葬礼，后脚就准备婚礼。这还不是因为孩子不能没了娘吗？你们多让着点怎么了？就是，我认谁，谁就是我娘。无论如何，江慈才是现任家主，眼下他亡故，江家家业也轮不到你们这些老人家做主了，唯有康康才能继承正统。幼子尚小，那么如今自然是交到本王手上。哼，谁叫你们女儿死了？是吗？你确定江慈真的死了？林景初，我做鬼都不会放过你，做神更不会。全京城都没有想到，本该葬身火海的女人，居然死而复生。不可能！你怎么可能会死？本王亲眼见你在火海里插翅难飞。更没有想到，表面温柔似水的小王爷，居然对待发妻如此狼心狗肺。哼，宁景初，我大难不死，让你失望了吧？我特地在全城瞩目时出现，就是为了宣告你的罪行。一罪不忠，已有婚配，却与周若兰在军营里私相授受，假借兄弟之名无美苟合。什么？那女将军可真是不知廉耻啊！有妇之夫的勾当，真是什么锅配什么盖。二罪不成，不仅冒名顶替我的夫婿，甚至还将我的孩子调包成你与周若兰的孩子。原来这明景初是个满口谎言的凤凰男啊！还有这明康康的血脉不正，竟是个没名分的野种。三罪不仁，冷眼旁观我于火海痛不欲生，更伪造遗书，谋财害命，条条大罪变无可辩。我江慈今日就要当着全京城的面修复。删得好，删得妙，不愧是我江家的女儿。我江慈今日就要当着全京城的面修复。江慈，你以为你死里逃生便能迎来新的人生？本王兄长已死，你寻无可寻。而你若还想有生之年知道自己亲生骨肉的消息，就乖乖让出江家家业。我儿子，我好大儿，不就好好的在这吗？坏人，想不到吧？在话本里从来没有反派一直赢。别忘了，本王可是小王爷，继承北元王之位指日可待，你又能拿我怎么样？那你又忘了我江家向军营提供军饷了？当年你能执掌兵权，也全倚仗江家家财。若是我拥护另一位将军，你便大权旁落。我还要报官，送你与周若兰去吃牢饭。你所珍视的一切都将不复存在。慢着！爹，快拦住我！这女人真是不可理喻！弟子跪下！爹，你……唉，王府百年勋贵名声都毁在你手上了，你真是不如你哥哥一根汗毛啊！我哥早就死了，你只有我这个儿子了，你只能听我的，不然谁替你送终，谁继承王府？二弟，别来无恙啊！多年过去，你仍是这般不成器，给你机会也不中用。就是那个传闻中精彩绝艳的玉面战神，他竟然没有死，还是那样面如冠玉，环肩斩腰，一如既往的摔出天际啊！看来明景初这个小王爷的位置要被他哥一脚踢下来喽。不过明景初本来也德不配位。大傻子变聪明了，竟然还是内环的男人。哇，我娘说我亲爹是死去的小王爷，现在我义父是小王爷，那岂不是我义父就是我亲爹？我儿啊，你没嗝屁真是太好了！你不知道为父这些年像你想的茶饭不思，夜不能寐。大哥，不，你不是摔下悬崖，尸骨无存了吗？自是为了活着，清理门户。你雇的刺客了不得，在本王凯旋途中伏击，可惜了，千算万算，偏偏没有算到本王的命就是这般硬。我苦心筹谋多年，为何还是一败涂地？我不甘心，我不甘心！就凭你是嫡长子吗？二弟可知为何你永远赢不了？你说买王府管事时，我替陛下北上，与漠北签订100年盟约；你背地勾结敌党时，我手握半数3省6部朱批；你盯着小王爷之位时，我已在战场上出生入死，赫赫功勋浸染鲜血。
世人提及我时，不再是小王爷，而是战神明玉琛。后来世人皆知，那位风华绝代的玉面战神重现于世，民警出罪行败露，周若兰作为帮凶也难逃死罪，两人皆按大楚律法伏诛，万箭穿心而亡。至于他们的儿子，则成了个流离失所的小乞丐，苦苦哀求。娘，你是我娘啊！我虽不是你亲生的，但你养了我4年，你总不能眼睁睁看着我受苦吧？你我阴差阳错成了母子，可那日在火海，是你亲手斩断你我羁绊。先人对你仁慈，就是对他日的自己残忍。你走吧，我不会帮你，自己的路当自己走。我们走了才几年啊，一场错婚，竟把我家乖囡囡的精气都吸走了。哼，婚姻不是坟墓，选错了人才是一脚踏进阎罗殿，后半辈子生不如死。再有臭小子敢欺负你，做爹娘的就要把他给剁了。乖囡囡，这次爹娘不走了，一辈子就陪着你跟外孙活活。爹娘，我已经有了对的人，这次我不会选错了。小王爷，你在等我？姜慈，你我此间恩怨事了，是不是就该谈谈这姻缘簿上的一笔？当年那晚，可是你说要对本王负责的。啊！你还说此生非我不嫁，我死了要跟我冥婚，怎么这会儿像只兔子似的不说话了？只是我有些好奇，怎么只是睡了一晚，你就从大傻子变成了战神小王爷？据药婆婆说，本王是极阳，你是极阴，我们这是阴阳调和，双修有成。原来是这样。其实你是这等风姿卓绝的人物，当年事发突然，是我不懂事才想取豪夺了你。你若不满意这强扭的瓜，大可拒绝，我自会补偿你10000两黄金。不过火或须得归我。这就要分孩子了，谁说本王不满了？当年若是换做别的女子这样轻薄本王，那本王早就一剑送她归西了。可本王对你却任予任求，毫无反抗，难道这不能说明什么吗？你莫不是早就暗恋我？6年前，大楚战乱频发，百姓民不聊生，各家商户紧闭大门，唯恐殃及池鱼。只有你这位姜家的掌舵者，愿为这苦海众生赈灾施粥，还将姜家10年经营所得献给朝廷，令一城难民有所食，有所依。我远远望着你，就像一尊玉菩萨，令人心神向往。我没见过什么女子，但那时心里只觉得你大抵是这世间最好的女子。喂，这个马车怎么开走了？我人还在呢，旺仔夫妇不成。5月初5，题下曲，红绸绕京城，彩穗系高楼。苦尽甘来后，我终于嫁给了自己心中的如意郎君。祭拜天地！我闺女儿啊，这次可要好好的幸福。哎呀，哭什么？真是丢人现眼。这错了的姻缘被纠正了，可是喜事。2拜高堂。爷爷，什么是成亲啊？成亲怎么这么隆重？好多人来观礼啊！傻孙儿，你爹好不容易有了名分，不得宴请全京城，昭告世人吗？夫妻对拜，送入洞房。盼此生与君共朝夕，地久天长结连理。闭双宿双栖，心相依。轻点，会不会亲啊？你这分明是咬，真是个粗人。错了，还望娘子教一教。要这样细细描摹，要这样温柔似水。
别猜呀！上来！往后的日子里，我只被这开了荤的大傻子折腾的腰酸背痛。唉，凑合过呗，还能离咋的？他虽然夜里衣冠禽兽，是凶猛了一些，但白日里对我可是百依百顺，温柔似水。对外都说他是个耙耳朵。毕竟这回的姻缘不再是阴差阳错，而是命中注定。林玉珍，我们好好的过完这辈子吧，红尘长相守，白首不分离。